同志们，我们今天是全牛宴哦。他们家所有的牛肉都油脂嫩嫩，它这个汤正儿八经全部都是原汤，就是一个字补，大补特补。全宇宙最好吃的糍粑呢？有泪嘴吗？每一个里边的单品，我觉得都很耐嚼，咸鲜香，张嘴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看过的影吃过，我是张茜茜啊。因为今天想吃辣的，所以我们今天去吃一个不辣的火锅。你们是不是都以为川菜全是辣的？其实不辣的川菜也有很多种哦。走，今天带你们去 look look。咱们就是说有点山珍吃不惯西康了，吃惯路边摊，偶尔到这种店，一下觉得我一个人都升华了。老师，点菜。我今天准备来一个全牛宴，都是牛肉，牛五花肉，哪一个吧？吃跷脚牛肉必须要吃一个粉蒸肉的，粉蒸牛肉哦，行。哎，对面的一个九秒牛肉，想吃飘飘，那有一种升天的感觉吗？哦，是我们全宇宙最好吃的红糖糍粑。好，等放这儿吧，粉蒸牛肉有咖喱、萝卜干夹在里边，一起包着吃。行，我的红糖糍粑呢？我全宇宙最好吃的糍粑呢？有泪嘴吗？没有，拿走吧。有泪嘴。你刚才收过这儿的糍粑吗？没有，没有。师傅，我的红糖糍粑呢？太逗了！来，全宇宙最好吃的糍粑来了。破案了，谁拿走的？一片薄荷叶加一片牛舌，一起涮着吃，整个口感。吃过粉蒸的猪肉，没吃过粉蒸牛肉。万物皆可加，胡萝卜丝再往里头加一点，再塞个这个。张嘴，张嘴，张嘴啊！嗯，香啊！嗯，每一个里面的单品，从泡菜到粉蒸牛肉，我觉得都很 nice。你咬那一口，你就能感觉到那个粉蒸的味儿，油脂的嫩。我这小饼怎么着不值个十块钱啊？这家店是在抖音成都不得不吃的不辣餐厅榜单上找到的，这个榜单上的餐厅还挺不错的。我每次在那吃面包或者吃饼子，有这种边边的时候，我就很希望名牌此时此刻可以在场。这家我都是把面包边给他吃的。哇。吃一口饼，再来一口汤，人间值得，此生无憾。我们先吃这个九秒牛肉，它只需要涮九秒，一、九，蘸上这个辣椒面。嗯，我的头超人呢。我来，我们试一下湿碟啊，这个里面居然有香菜。哇，是挺好吃，干碟这个辣椒面还挺辣的。好，我们现在试一下这个牛肉。刚刚小哥说是牛肉中的汉堡包，要怎么吃呢？底个蒜片儿，再搞两个花椒，然后把它叠起来，同志们。嗯，好吃，这个肉被卤过了，已经很入味了。我们搞个三明治，烤两个花椒，再叠一片，然后再搞两个，再叠一个。哈哈，哦，感觉跟进了城似的。这个牛肉，你看它干，但它很细，到嘴里马上就化了，太好吃了。这个是牛心。你们是不是以为川菜都是辣的？其实川菜有很多种，比如说乐山的甜皮鸭，你们吃过没有？还有简阳的羊肉汤，还有东坡肘子，你们还知道哪些？我们开始报菜名。这比我们在家煮的那个牛舌可嫩多了，一嚼就烂，你懂吗？为什么我母亲在家做的时候我都塞牙？是你做的，你煮的。我们试一下全宇宙最好吃的糍粑，刚刚都丢失了。就冲他说这句话，咱们也要试一下。我觉得糍粑都大差不差，但是这个不粘牙是真的。这个是牛头肉，宝贝们，我今天自己都羡慕我自己，哈哈。那个筋真的也很弱，也很嫩，所有东西都很嫩。来，我们再试一下这个五花，我们挑战一下一筷子吃掉这一整盘，十五秒啊，来。哦，我们还是分两半吧。你们知不知道翘脚牛肉是哪里的？嗯，这个是竹荪。呸。嗯，吃这个就跟喝汤汁一样，哦。你们来的时候必点的牛杂、九秒牛肉，还有那个烟熏牛肉，牛肉界的汉堡包，好好吃。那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拜拜。